所以中国作为一个发展中国家，它的这个国际地位呢并没有变化。在加入的时候，我们实际上享受到的特殊与差别待遇比其他的发展中国家要少，我们加入的时候就比其他发展中国家要少，因为我们是根据权利和义务平衡的这种原则。那加入世贸组织之后，我们也从来没有以这个特殊与差别待遇啊作为一个挡箭牌，说这个我不能做，那个我不能做，我要要求特殊差别待遇，不给我我就不能做。我们没有把这个作为挡箭牌。有一些 C 类措施，这些 C 类措施呢，就是说发展中国家只有获得了发达国家给予的资助以后才需要完成，那我们就说我们自己完成，我们不需要别人的资助，我们自己完成。这就是这个，我们就没有要求特殊与差别待遇。还比如说特殊这个贸易便利化协定里面还有一些 B 类措施。B 类措施呢，就是说要有一个过渡期，在过渡期之内发展中国家完成，发达国家需要立即完成。那对于我们中国是一个发展中国家，我们说我们有一些过渡措施，我们不需要过渡期，我们就立即来执行。我们还在力所能及的范围内，在 WTO 的框架下，在南南合作的框架下，给一些最不发达国家提供我们的支持和帮助。我们作为负责任的大国和最大的发展中国家，我们仍然会坚持权利和义务相平衡，根据我们自身经济发展的水平和能力，务实地处理特殊与差别待遇，来推动世贸组织改革，维护发展中国家的合法权益，来捍卫多边贸易体制。